人人都羡慕我拥有一个完美的丈夫，可是……喂，有事？你什么时候下班？我有事想跟你说。我很忙，有什么事你自己解决。结婚5年，家里大大小小的事都是我自己看着办。他从不关心我遭遇了什么。唐小姐，很遗憾，你得的是胃癌晚期，已经没有多少时间了。等一下，我要死了。也从不管我的心情如何。生病了需要自己去医院，生气了需要自己哄自己开心，仿佛一切都跟他无关。可既然什么都要我一个人，那他的存在还有什么意义？唐丽，我回来了，你要跟我说什么？拿箱子做什么？管家，我们离婚吧。你说什么？这是我准备好的离婚协议，你签个字，我们一拍两散。好日子过了，开始作妖了是吧？拿离婚威胁我，你简直不可理喻！我没有作妖，我已经签好字了，不信的话你可以看看。婚戒我给你放这了，我今晚的车离开京城，你保重。少爷，少夫人要走了，你不挽留挽留啊？不用，我赌3秒钟，他就会自己乖乖回来。3、2、1。少爷，少夫人没有回来呀、该不会真离开了吧？让他滚！我就不信，他真的舍得放弃陪嫁少奶奶的身份。唐丽还没回来认错吗？还没有。他脾气倒是挺大。要不我给夫人打个电话？不用，这些年安分日子过习惯了，想吃苦，那就让他在外面待着。什么时候待不下去，知道错了，自己就乖乖滚回来。这粥的味道怎么跟之前不一样了？回少爷话，厨娘平时做的粥就是这个味道，只不过您平时喝的粥是夫人凌晨5点起来，花整整3个小时亲自为您熬的。我每天早上都要喝粥，都是他每天早上凌晨5点起来亲自煮的。没错，您和夫人结婚5年，夫人不仅每天早晨起来为您做早餐，还在凌晨2、3点趁您休息的时候打扫书房，为您准备第2天的衣裳。家里又不是没有佣人，他用得着亲力亲为吗？少爷，难道您忘了吗？夫人刚嫁过来的时候，对咱们家的情况不了解。当时您知道是佣人在打理您的房间，当时大怒，还怒斥了夫人。唐丽，我娶你回来，不是让你享福的。你出生江南第1书香世家，连整理书房这种事都不会做吗？从那以后，只要是您的事情，夫人都亲力亲为，绝不假他人之手。那裴家也从来没有亏待过他，他再怎么无理取闹，也不应该离家出走啊。
老裴，唐黎不是不让你出来喝酒吗？你是怎么说服他跑到我这儿来的？是啊，裴少，整个京圈谁不知道？你家那位夫人虽然温柔贤惠，但就是唯独不让你喝太多酒。哎，记得上次我们灌裴少喝酒，唐黎替他倒下2瓶白酒，直接进急诊，差点闹出人命。问你话呢，怎么不说话？唐黎呢？跟我闹脾气，回娘家了。老裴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唐黎早就没有娘家了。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唐黎的父母死后，他家的房子早就被恶毒亲戚给抢走了，这事你不知道？唉，难怪大家都说唐家的2个女儿都是寡妇。唐黎的姐姐死了，丈夫是寡妇；唐黎的丈夫没死，却是活守寡喽。哎，不说这个，来，大家喝酒。来。唐黎家房子的事，你知道吗？属下知道。3年前，夫人的父母车祸去世，留下来一大笔遗产，但是他的那些亲戚看夫人年纪小，欺负她无人可依，就抢走了那些遗产，转头就挥霍一空，就连夫人家以前住的房子也被他们变卖了。为什么没人告诉我？裴总，夫人当时是要跟您说的，但是您正值创办的公司成功上市，意气风发，根本就不让夫人提家里的事儿。我不让提。公司成功上市，所有的功臣们奖励别墅1套。好。喂，云霄，你现在在哪儿？我爸妈那边……唐黎，现在是工作的时间，别拿家里的鸡毛蒜皮小事来烦我。难道是我做错了，所以唐黎才要离婚？裴总，是夫人的电话。唐黎，你终于知道打电话了，是知道做错了？裴少，我是唐黎的姐姐唐婉，今天贸然离婚是想败在裴少，你和唐黎已经离婚，而财产分割什么时候算？1个月的消息，张口就要钱，他唐黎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物质了？裴少，我们要你不多，只需要10万。那你告诉他，想要钱自己回来拿。亏我还觉得亏欠了他，你想他做的这一切就是为了变着法子跟我交心。裴云霄这个混蛋，你嫁给他这么多年，他连10万都不肯给。姐，不要再去找他了，求求你。阿离，你病得那么重，为什么不肯告诉裴云霄呢？告诉他有什么用？他只会让我自己看着办。我不想再对他低声下气了。阿离，可你的病怎么办？我们拿不出那么多钱了。在死前为自己活一活，哪怕只有1天，我也心满意足的。至于能活多久，就交给命运吧。阿离，大夫，快救救我妹妹！快，病危，准备手术。裴总，是夫人的电话。唐黎，你终于知道打电话了，是知道做错了？裴少，我是唐黎的姐姐唐婉，今天贸然离婚是想败在裴少，你和唐黎已经离婚，而财产分割什么时候算？1个月的消息，张口就要钱，他唐黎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物质了？裴少，我们要的只需要10万。那你告诉他，想要钱自己回来拿。亏我还觉得亏欠了他，你想他做的这一切就是为了变着法子跟我交心。裴云霄这个混蛋，你嫁给他这么多年，他连10万都不肯给。
姐，不要再去找他了，求求你。阿离，你病得那么重，为什么不肯告诉裴云霄呢？告诉他有什么用？他只会让我自己看着办。我不想再对他低声下气了。阿离，可你的病怎么办？我们拿不出那么多钱了。在死前为自己活一活，哪怕只有1天，我也心满意足的。至于能活多久，就交给命吧。阿离，大夫，快救救我妹妹！大夫！快，医院病危，准备手术。唐离，我怎么会梦到那个女人死了？다시돌아오질 않을 꿈 항상 꿈꾸기만을 바라고 또 그날이 오기만 바래 나의 숨裴总，有什么事吗？唐林最近有打电话回来吗？没有。의미 없이 숨을 쉬는 하루는 언제쯤 끝날까 널 어루만져 너와 입을 맞춰 같은 공간 안에 裴总，您是一夜没睡吗？睡不着，该去上班了吧？沈卓少爷在公司等您，应该是有事找您。知道了。云霄，我们以后就是夫妻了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所以我们的东西都要放在一起。骗子！云霄，这是我今天买的情侣水杯，好不好看？以后我们的东西都要成双成对。找我什么事儿？你终于回来了。今晚小月组织邀请我们老同学今晚到福岳山庄聚一聚，点名让你必须去。我去。为什么？当年你和苏小月爱得死去活来，要不是突然得知你和唐丽有婚约，现在你们的孩子都能打酱油了。而且我听说苏小月这么多年一直为了你守身如玉，难道你就不心动吗？啊？我还要等唐丽回来。你不会喜欢上唐黎了吧？不可能，不可能喜欢那个女人。唉，又是一个爱而不自知的人啊！
你不会喜欢上唐离了吧？唐离，有本事你永远都别回来！我们在收拾夫人房间的时候，发现了一部手机，这里面有一些视频，希望你能看一看。唐离，你又在耍什么花样？2019年5月29日，云霄，我们结婚了，我很开心。2020年正月初1，云霄已经出差半年了，我很想他，不过我会一直在这等他的。2021年秋，你难得休息在家，我从你书房门口经过时，看到你工作的画面，那一刻，我只觉得你比窗外的秋景还好看。2024年度，我听说你有心上人了，我是不是该放手？这算什么？你欲擒故纵的新花样吗？少爷，您要是不明白的话，就去夫人房间看看吧。凌晨5点，云霄上班，我要起来给他做早饭。云霄喜欢乌鸡汤，但不能放太多盐。云霄对芒果过敏，我决定从今以后我也不吃芒果。云霄有胃病后，我要好好为他调养。8月18，云霄要去出差，一定不能忘大年初1、正月10、七夕节。这是什么？我们也是在夫人走后，打扫夫人房间的时候，才发现的这些便签儿。这一张张便签上写满了关于您的大大小小的事情。只有真正爱您的人才会这么用心的。少爷，您要是把夫人弄丢了，会后悔的。不，我不会后悔，绝不会。少爷，从今天开始，谁都不许提唐离的名字，就等到死了。少爷。医生，我妹妹怎么样了？病毒已经转移至全身，什么药对唐小姐都没用了。我们的建议是放弃治疗。唐小姐的病已经无药可医，再治疗下去只会徒增唐小姐的痛苦。你还是跟她做好告别吧。你醒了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我感觉做了很久的梦，梦里我又回到了裴家，每天独自面对着空荡荡的房间，还有被云霄的冷言冷语，我害怕极了。阿离，别怕，你已经离开裴家，离开裴云霄了。是啊，我已经离开他了。姐，你能不能答应我一件事？你说。我死后，我想葬在裴家，我想葬在爸爸妈妈身边，这样我下去的时候就能看见他们了。阿离不死的啊！我们去帝都，我们去找裴云霄，让他带你去国外治疗，好不好？姐，我死后都不想见他，又怎么会想求他教我呢？可是，姐，我求你，我求你答应我。好，姐姐答应你啊。这样我就放心了。
我想回家，我想爸爸妈妈。好，姐姐带你回家，姐姐这就带你回家。贺礼最听姐姐话。阿离，阿离，阿离，阿离！唐离，唐离，唐离！啊！我怎么认不到他死了？裴总，还没有唐离的消息吗？自从夫人打来那通电话后，就再也没有任何消息。那就去江南找，把他给我绑回来。你有什么话要带给夫人吗？告诉唐离，只要他肯回来，他想要多少钱都可以。是。喂，找到唐离了。对不起，裴总，我们找了整整1周，没有找到夫人。唐离，有本事你这辈子都别回来！兄弟，听我一句劝，你如果真的在意唐离的话，就亲自去把人家给哄回来，别等到真的失去后才后悔莫及啊！我，京城第1大家族继承人，在商场上输1不2，怎么可能会向个女人低头？我不可能后悔，也绝不会后悔。唐婉小姐，需要联系您妹妹的丈夫吗？不用，她不配参加阿离的葬礼。我先接个电话。喂，怎么了？说什么？怎么了？我好像知道唐离在哪儿了。他在哪儿？丹江路51号别墅。备车！我要亲自去把他抓回来。老裴，进去之前还是先做好心理准备吧。准备？我做什么心理准备？他唐离一声不吭消失几个月，一点消息都没有。他要我做什么心理准备？裴玉霄，你就听我一次劝，先做好心理准备，要不然我真怕你承受不了。算了，毕竟也是有5年婚姻，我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唐离，给我出来！这在做什么？周先生，你也是参加唐离小姐的葬礼吗？唐离，苍爷，不会的，这怎么会？少爷，您要是把夫人弄丢了，会后悔的。我不会后悔的，我绝不会。从今天开始，谁都不许提唐离的名字，就等他死。哎，老裴，别激动，说不定这是假的。唐离负担没大，没那么容易出事的啊。你说的对，他不可能死，他一定是在报复我。他不过就是想这种极端过分的方式让我后悔。
立刻把这个灵堂给我撤掉，让唐丽出来见我，否则我就把这里毁掉。把你的脏手拿开，别碰我妹妹！把你的脏手拿开，别碰我妹妹！你是唐丽的姐姐，唐婉。好久不见。唐丽呢？她在哪儿？我要见她。你有什么资格见她？我是她丈夫啊。丈夫？阿离的丈夫不是已经死了吗？他被你的家人刁难，被你朋友灌2瓶白酒，得知胃癌害怕无助的时候，我怎么不知道他还有丈夫？胃癌？唐丽她身体一直好好的，怎么可能会有胃癌？阿离，你听见了吗？这就是你深爱的丈夫，连你得了胃癌都不知道。够了！唐丽，你出来！这就是你给我的报复，对不对？你费尽心思想把我骗过来，不就是想看我后悔吗？现在被我拆穿了，还不赶紧出来！老裴，别这样，说不定唐丽真的……不可能！他就是在跟我闹脾气，他怎么可能舍得去死？你要干什么？想让我相信唐丽死了，绝不可能！我要开棺验尸。裴云香，我妹妹都死了，你还扰她安宁，你一定会遭天谴的！只要能证明唐丽还活着，遭天谴又如何？我就知道这棺材里没人。今天这一切都是你们故意设局骗我。唐丽她根本就没死。唐丽，快出来！我没有耐心陪你胡闹。我就是有3舍，如果你再不出来，我们就永不相见。3、2、1。台小姐，我们已经按照您的吩咐将您妹妹火化处理，这是唐丽小姐的骨灰，请您节哀。骨灰？裴云霄，你不是想见我妹妹最后一面吗？现在你见到了。不可能！你还在骗我！我比你更希望我妹妹活着，恨不得替她去死！我妹妹已经死了，连你这样的人渣都还活着，我的妹妹去死了！不可能！你拿个破骨灰盒骗我唐丽死了，我绝不会相信。唐丽在哪儿？我要见唐丽！裴云霄，其实阿离给过你机会，只是你自己没有把握。什么？阿离确诊癌症晚期的那一天，害怕无助的想给你打电话，可是你却说你在公司忙。但是你一定不会想到，阿离那天他就在医院，他眼睁睁的看着你抱着你的白月光离开。裴云霄，你放着你自己的妻子不管，却去照顾一个多年前的老情人，你还是个人吗？喂，有事儿？你在哪？在公司，很忙，有什么事自己看着解决。没事吧？阿离生前唯一的愿望就是和你断亲关系。这个离婚协议签了吧，去找你的白月光。裴云霄，签字吧。
让阿离干干净净的过黄泉。唐离，我不相信你死了。这离婚协议我签了，想要拿，亲自过来。给我去查唐林的下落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裴总，我们之前一直查不到夫人的踪迹，或许夫人真的……江南找不到，那就去别的地方找。华夏这么大，我就不信没有他一点消息。是，属下一定竭尽全力寻找夫人。沈少，裴总不是向来不喜欢夫人吗？怎么得知夫人的死讯，这么大的反应？这反应已经算是轻的了。失去爱人的痛，往往都是后知后觉的。等老裴慢慢回过神来，恐怕会更难受。裴总，有唐林的消息了。裴总，这份文件您签错名字了。以后除了唐林的事，都别来烦我。幸福这种东西，总是失去之后才会慢慢发现。裴总，您这又是何苦呢？唐林呢？我头疼，让他去给我准备醒酒汤，快去！裴总，你怎么又喝这么多？夫人不在家，你可要照顾好自己啊。唐离啊，不会是唐离回来了吧？哼，怎么，唐离这个废物在外面待不下去，终于知道回来了。我看啊，他是知道离了裴家在外面活不下去。可惜呀，裴家不是他想来就来、想走就走的地方。松手！唐林是你嫂子，你就这么跟她说话的？哥，你这几天不是一直待在公司吗？怎么突然回来了？你们来，有什么事儿？云霄啊，妈知道，自从唐离离家出走之后，你心情不好，但妈是过来人。知道你就是一时之间没有适应而已。小月那个丫头回国也有一段时间了吧？不如让她过来陪陪你，时间一长就好了。妈，我和唐林30天离婚冷静期还没过，你就这么急着把人塞到我身边来？妈这也是担心你。唐离当初也是因为裴唐两家联姻才嫁过来的，你不是不喜欢吗？现在离婚了，正好。妈，我和唐林联姻是您定的，现在让我离婚的也是您。这不是当时唐家书香门第，跟我们裴家也算是门当户对。但是现在唐家没落，还留着她干什么呀？再说了，小月可是苏家独女，又整整等了你5年，是个好姑娘。妈这也是为了你好呀。住口！别在我面前说唐林的坏话。哥，妈再怎么说也是为你好，发那么大火干什么呀？妈，裴家每个月的固定体检是您在安排吧？你怎么想起这事儿了？是不是唐离在你面前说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这个唐离嘴里就没有一句实话。我看他又是在你面前装病，说我们亏待他。不是唐林说的。那你是在怀疑妈刻意薄待他了？哼，我们裴家又不是什么小门小户，家里就有私人医生。唐离根本就没病，肯定是在撒谎。我倒要看看这个唐离又在耍什么伎俩。去，把私人医生叫过来。是。
夫人、少爷、小姐，我是专门负责调理身体的医生。我问你，唐丽的身体状况怎么样？回裴少，夫人从半年前开始每天频繁胃痛，吃胃药也一直不见好转。一直不见好，怎么也没人告诉我？裴少，您和夫人新婚就交代过，说只要夫人没死，都别来烦您。你说什么？夫人，您这是因为穿了不合脚的鞋，所以脚磨破了，现在已经包扎好了。谢谢杜医生。裴少，云霄，裴少，夫人的脚已经处理好了。这点小事，以后只要不是他死了，就别来打扰我。你听到了也好，我再警告你一遍，我既然起了你，从今以后你就是裴家的女主人。除此之外，我希望你安分守己，别妄想得到其他任何的东西，听懂了吗？那体检报告呢？每个月的体检报告结果那么严重，你也知情不报？什么体检报告？你什么意思？裴家每个月都会全家体检，唐丽怎么可能没有做过体检？裴少这没有唐丽的体检报告不是很正常吗？他姓唐又不姓裴，本来就不是我们裴家的人，体检凭什么带他？所以是你故意不给唐丽做检查的。云霄啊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自从这个唐丽离家出走之后，你就各种兴师问罪，跟变了一个人似的。你之前不是根本就不在乎这个女人吗？我就是想不明白，裴家每个月都会有固定检查，唐丽得了胃癌的事情为什么没有一个人知道？胃癌？就唐丽那种皮糙肉厚的，根本就不可能得胃癌，一定是你搞错了吧？哥，你最近也太奇怪了，你不会真喜欢唐丽这个女人吧？管家，送二小姐和老夫人出去。二小姐，请。哥，唐丽这个女人有什么好的？你怎么对她念念不忘的？她给你下什么迷魂汤了？哥，是啊，这个女人有什么好的？为什么我会对她这么念念不忘？唐丽，你到底在哪儿？裴总，你已经几天几夜没合眼了，你还是回家好好休息吧。那个房子里全是唐丽的影子，我不想回去。还是没有唐丽的消息吗？派出去的人已经去云城各大的医院搜寻了，我相信很快就会有结果的。还有我妈和我妹妹，以后没有我的允许不准进入别墅。还有以后的房间打扫交给专门的保姆负责。还有以后的家庭医生，每天都要给夫人检查身体。还有啊，还有什么？裴总，这些事情您早就安排了，而且您做的已经够多了。那你告诉我，唐丽她为什么还不愿意回来？唐丽，云霄，你来干什么？我听说你一天都没吃饭了，我实在放心不下，我就自己下厨做饭给你送过来了。不需要。裴总，您还是吃点儿。夫人之前最关心您的身体，她要是看到您这副模样，肯定会心疼的。难以下咽，这就是你做的饭，连下人都不如。这是我第一次做。你是我云霄的妻子，所以无论做什么都必须是最优秀的。之前没做过，也不是你考虑的理由。把这些都倒掉，我不希望这种事情再发生第二遍。曾经唐丽也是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大小姐，就是因为我学会了下厨做饭，难道一直不知满足的人真是我？云霄，唐黎是不是还在因为你上次送我去医院的事情生气啊？他也太小家子气了吧！不过你也不用担心，你先吃点饭，身体要紧。
还记得唐离第一次来公司给我做饭，做的也是这个。云霄，云霄，忙了一天了，还没吃饭吧？这是我特意给你煲的汤，连保姆小雨都说好呢。裴总，这位就是您的夫人，想不到还亲自煲汤给您送到公司来。哎，不像我家那位，十指不沾阳春水，真是羡慕不已啊！是啊，这么体贴的夫人还真是不多见了。裴总，您可真是幸福啊！要我说，要不今天的这顿饭还是免了吧。您呐，多抽出点时间陪陪夫人吧。你知不知道公司是什么场合？是你能胡闹的地方。以后少出来丢人现眼。回去。夫人，要不你还是先回去吧。谢谢。看来确实是我做的不合适。等找到唐离，我一定要给他好好解释清楚。裴总，裴总，找到夫人消息了。他在哪儿？裴总，这是夫人的死亡通知书。哎，裴总，你要注意身体啊！不可能，这一定是假的，假的！唐离一定是在哪儿等着我。云霄，唐离已经死了，我还在你身边，我会永远陪着你的。唐离没有死，我谁都不要，我谁都不要，我只要唐离，我只要他。云霄，快打120！云霄，你不要吓我，云霄，云霄。云霄，快来啊！阿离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幸好你没死。云霄，你怎么哭了？我不是一直都在吗？没有，我就是做了。唐离，阿离，唐离，唐离，唐离，快回来！云霄，你终于醒了，你快吓死我了！唐离，我要去找他。唐离已经死了，死了。裴总，你醒了。裴总，医院说这是夫人去世前留下的唯一一件衣物。你们都别跟着我。云霄，苏小姐，你还是先回去吧。阿离，你就这么恨我，连生病了也不告诉我。2018年5月17日，今天是我最幸福的日子。我和裴云霄结婚，虽然他不喜欢我，但我相信，念念不忘必有回响。裴云霄，我喜欢你。这什么鬼天气啊！刚才还是晴天，现在居然下这么大的雪。唉，这雪什么时候才能停啊？哎，老裴，你干嘛去啊？哎，雪真的停了。蠢，下雪又不是下雨，为什么一定要等雪停呢？拿着。谢谢。这位同学，
你叫什么名字？我该怎么把伞还给你啊？经管系大4、2班裴云霄，伞送你了。裴云霄。3模成绩出来了。裴云霄，高3、2班裴云霄，没想到我们俩名字连在一起。暗恋是一个人的狂欢，从那一天开始，我就一直默默地关注着裴云霄，期待能和他再次相遇。当初的青春懵懂，没想到真的会有愿望成真的那天，我竟然真的嫁给了裴云霄。原来你早就喜欢上我了，我居然没发现。2019年7月28日，我原本以为只要我足够喜欢，只要我足够主动，就能拉近我和他之间的距离。云霄，我们结婚之后好像还没有出国旅游过，要不我们一起去意大利吧？意大利？对啊，大家都说那是最浪漫的城市，我想和你一起去。好。真的吗？那我明天就去准备。但是我错了，因为我知道能走进裴云霄心里的人只有一个，而那个人从来都不是我。云霄一定没想到我竟然会送他花，真期待他看到这束花的反应。云霄，我后悔和你分手了，我现在过得一点也不幸福。我错了，裴云霄一旦爱上一个人，就不会轻易放弃，就像他不爱我，连多看我一眼都不愿意。2020年6月15日，我爸妈出了车祸，一夜之间，我不仅失去了爸妈，还从家庭优渥的大小姐沦落成家道中落的落魄千金。医生，我爸妈怎么样了？我爸妈昨天还好好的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别有家属，我们已经尽力了，请节哀呀。喂，云霄，我很忙，没事以后不要再给我打电话。我没有爸爸妈妈，我以后要怎么办？云霄，我多希望在我最无助的时候，你能陪在我身边安慰我。只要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裴总，夫人打来的电话，应该是找您有急事。每天都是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，公司正是合作的关键时期，让他别来烦我。裴总，你还是接一下吧。我很忙，以后不要再给我打电话。以后有关陶丽的电话一律不接。阿丽，你是不是恨透了我，所以连弥补的机会都不愿意给我？2022年5月16日，是我母亲的忌日。妈，这是您最喜欢的海棠花。妈，我现在很幸福，您不用担心。怎么了，小朋友？你也没有妈妈吗？那跟我回家好不好？
们回家。夫人，我看您特别喜欢小动物，先生经常不在家，有他陪着您也是好的。哦，对了，您给他起个名字吧。那就叫他念念吧。念念不忘，必有回响。看来您还是想先生了。先生，您回来了。哪儿来的？我今天在外面碰见的，我看他很可怜，就把他带回来了。走，明天之前送走他，我不想再在家里看到。可是什么？你看看你现在，有个女主人的样子吗？在那一刻，我突然觉得自己和这只被遗弃的小狗没什么区别，因为他看我的眼神也是一样的冷漠和厌恶。阿丽，难道真的是我害死了你2022年6月19日，云霄好像越来越忙了，总是告诉我不用等他。我的生日，他也从来不记得。唐小姐，您的蛋糕好了，祝您生日快乐。谢谢。我以为他只是在忙于工作，却没有想到，他从我的生活里退去了，却频繁出现在苏小月的生活里。蛋糕就要和爱的人一起吃。我知道，那是苏小月在向我宣战。其实某些时候，我还是很羡慕苏小月的，因为能被裴云霄放在心上的人不多，她就占了一个。从这一点上来说，我就已经输了。2022年6月25日，今天好不容易吃下去的饭又吐了出来，我赶紧把洗手池里的血冲下去。其实我有时候也在想，如果告诉裴云霄我生病了，他会不会因为可怜我，对我好一点？唐离，楼下的宾客都已经到了，你怎么准备了这么久？我没事，我只是有点不舒服，我马上就来。我怎么看你最近瘦了这么多？让别人看见，还以为是我别家苛待你。云霄，如果有一天我得了绝症，你会难过吗？你是故意在恶心我是吗？我只是跟你开个玩笑而已。最近天气热，我胃口不好。其实问出口的那一刻，我就已经知道了答案。我只是有点不甘心，陪伴了裴云霄5年，总想奢望能在他的生活里留下我存在过的痕迹。止痛药只能止住我身体上的痛，却止不住我心里的痛。原来他早就说过。医生说我确诊了胃癌，他看我的眼神带着怜悯，对我说了好多话，我都没记住，只听懂了一句：我活不了了。突然间回想，我这短暂的一生本来就是不值得的，爱错了人，至少在临死之前能用一封离婚协议书放他自由。如果我还有机会见到裴云霄，我想对他说：我贝贝死掉了，阿丽还有小时候的话没有对我说完。裴总，你醒了。裴总，医院说这是夫人去世前留下的唯一一件遗物。在医院，一定在医院。裴先生，您不用问了，唐小姐后面并未被送去抢救，还没来得及写下什么。那他临死前有没有留下什么话给我？有没有？裴先生，在我回答您的问题之前，我也想问您一句：您是唐小姐的什么人？
我是她丈夫。丈夫？裴先生，如果你真的是唐小姐的丈夫，那唐小姐查出胃癌、无助害怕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出现？唐小姐每天被痛苦疼醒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出现？知不知道唐小姐每天午夜梦回，她嘴里念的都是你的名字？我们都还以为唐小姐的丈夫早就已经死了。大胆！让她说。裴先生，我知道你的身份地位远高于唐小姐之上，但是你不配做唐小姐的丈夫。我确实做过很多对不起她的事，事到如今我才发现，原来我早就爱上她了。裴先生，已经晚了，你把世界上最爱你的那个人弄丢了，他再也不会回来，你连弥补的机会都没有。像你这样辜负真心的人，就应该一辈子活在愧疚当中。你刚才不是问我唐小姐最后说了什么？我永远都不会告诉你。裴总，裴总，裴总，你别跟着我，我想自己待会儿。裴先生，如果你真的是唐小姐的丈夫，那唐小姐查出胃癌、无助害怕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出现？唐小姐每天被痛苦疼醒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出现？知道唐小姐每天午夜梦回，她嘴里念的都是你的名字，我们都还以为唐小姐的丈夫早就已经死了。裴先生，已经晚了，你把世界上最爱你的那个人弄丢了，他再也不会回来，你连弥补的机会都没有。阿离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请包厢了。阿离，先生，你没事吧？阿离，别离开我好不好？阿离，原谅我好不好？阿离，放开我，你谁呀？阿离，原谅我，阿离，放开我！原谅我。裴笑，他妈疯够了没有？不好意思，我朋友喝醉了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神经病，有病回家治病去。服务员，再给我来杯威士忌。林笑，你他妈是不是想喝死在这儿？唐林活的时候你不珍惜，他死了，你要死要活给谁看呢？沈主，我没想死，我就是想知道阿离替我喝下2瓶烈酒的时候有多难受。以前我不知道，但现在我知道了。原来阿离当时这么痛，真的好痛。魏云霄，我知道你现在很痛，但是就算今天你喝死在这儿，唐林也回不来了。麻烦你振作一点，行不行？你还有家人，还有公司里的员工，还有我们这些兄弟呢。施主，你不明白，你知道吗？阿离他不要我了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我只在乎阿离，我只要阿离回来啊！云霄，云霄，你怎么了？快打120，快啊！这是这个月第几次了？急性胃出血，知不知道？我必须警告你们，这种不要命的喝法，要是再来几次，换头再次也救不回来。是，实在不好意思，保证没有下次。哼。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你都听不进去，但是裴云霄，我没有想到你根本就是一个懦夫。裴氏集团几百号人等着你回去，还有裴家你母亲那边，我们兄弟几个想办法帮你瞒着，大家都在帮你，而你呢，事到如今还只会用喝酒来逃避。我看唐林离开你是对的，就你这样，根本就不值得唐林托付终生。沈卓，你的为人我信得过。裴氏集团交给你打理，10%的部分给我妹，10%给我妈，他们2个就麻烦你照顾了。
裴笑，什么意思？托付遗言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死了，我就让你妈和你妹赶出裴家，让他们在外漂洋和你一辈子。我不会死的，因为阿离说他想让我好好活着，让我一辈子都活在痛苦当中，我得让阿离解气，这样说不定到下面我还能再见到他。裴总，裴总，夫人好像还活着。你说什么？阿离，阿离，你终于醒了，阿离。姐，不是已经死了吗？什么死不死的？你还活着，真是吓死姐姐了。姐，我就算没死，也要被你抱死了。呸！以后我再也不能说这个字了啊！我妹妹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本台消息：裴氏集团总裁裴云霄疑似因丧妻之痛暂停公司所有合作。阿离，对不起，姐姐擅作主张，骗裴云霄说你死了。姐姐实在是不想看到那个渣男过得那么自在。姐，不用愧疚，我这次活过来，想明白了很多。我以前一直追逐着裴云霄的背影，失去自我。从今往后，我想为自己而活。好，以后咱们姐妹俩相依为命，把日子过得漂漂亮亮的。姐，你这次为了我又借了不少钱吧？没有，这次你能醒过来，全靠顾医生。他不仅用药救了你的命，还向医院申请了慈善补助，免除了咱们的医药费。顾医生，怎么了？我好像在昏迷的时候见到过这位顾医生。昏迷那么久才醒过来，没有见过他呀。姐姐说的也对，等我好起来，一定要当面感谢这位顾医生。你说什么？裴总，我们查了云城所有的墓园，里面根本就没有夫人的名字，而且我们还查了夫人的姐姐在夫人去世后的所有行程。我们还发现唐婉除了每周上班，还会固定的去一个地方，只是我们的人都跟丢了。不过我猜他肯定有事情瞒着我们。阿离是唐婉在世上唯一的亲人，他的亲妹妹去世，怎么可能不找我报仇？这一定有问题。云霄，你冷静一点，说不定唐婉每周是去击败唐尼呢，你不能再受打击了。我冷静不了。但凡有1%的可能，只要还能确保阿离还活着，我就不会放弃。我必须找唐婉问个清楚。云霄，裴哥，你多少得考虑一下唐尼的感受，毕竟人家现在是你名正言顺的妻子。家族联姻而已，我根本就没有喜欢过她，以前没有，以后更不会。我只知道苏小月当年跟你分手出国，一消失就是5年，这5年都是人唐尼陪着你的。你现在照顾苏小月，让唐尼怎么想？我和苏小月清清白白，看在苏家和裴家的交情份上，才照顾她几分，有什么问题？唐离，他不会在意这些的。朱叔叔，我已经好了，不要吃药。醒了。姐姐，你醒了？啊，吵到你休息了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赶紧从顾医生身上下来，耽误顾医生查房了。之前你已经昏迷3天，现在感觉好些了吗？顾医生，已经退烧了，状态也看起来不错，看来确实好多了。听我姐姐说是你救了我，我还没当面感谢你呢。救人治病本就是医生的职责，身为病人，你的首要任务就是配合医生的治疗。啊？抢救的时候，你的求救意识很弱，我希望从今天开始，你能忘记之前的事，重新开始。
之前都过去了。不想笑的时候可以不笑，心情不好可以吃点甜的，促进多巴胺，会让人心情好起来。姐姐我也有，也是猪叔叔给的，可甜了。谢谢顾医生。我知道，你就放心去找顾医生复诊吧。唐小姐，唐小姐，我们裴总有话要问。什么？姐，我可受不起裴总的拘谨。就算你不认我，那你麻烦你告诉我，阿离到底在哪儿？阿离得癌症已经死了，葬礼你不是也看到了？那你现在到底是需要见谁？唐家现在只剩下你，你不是去见他，还能是谁？是不是你把妹子假死，就是为了让我痛苦后悔？告诉我，他到底在哪？好，就算你不说，我也会自己去找。我就不喜欢银唇先翻，我也找不到他。阿离现在不想见他了。裴云霄，你把我妹妹伤害的那么彻底，你现在找到她又能怎么样？继续把她关在裴家吗？你觉得这样我妹妹真的会快乐吗？所以阿离真的你炸我！那你告诉我，他到底在哪？我以后再也不会让他受委屈，只要他愿意，我可以为他做任何事。你凭什么觉得阿离现在还爱你？放心，我会向阿离道歉，取得他的原谅。喂，阿离，裴云霄知道你还活着。这段时间恢复的不错，只要保持好心态，过不了多久就能彻底痊愈。喂，阿离，裴云霄知道你还活着。唐离，唐离，唐离，怎么了？脸色突然这么苍白，是身体哪不舒服吗？没事，我只是在想检查的事情。唐离，你的身体才是最重要的。如果身体不舒服，你一定要第一时间告诉我好吗？千万不要逞强。放心，我没有不舒服，而且你不是说了吗？我最近身体恢复的还不错，真的。那好吧。唐离，恭喜你出院。我听说你们没地方住，我在市区还有一栋空着的别墅，你们可以先住在那。顾医生，你已经帮了我们很多了，我们不想再麻烦你了。放心，那个别墅闲置了很久，卫生需要你们自己打扫，而且花圃里的花我也需要你们帮我照看。说下来，还是我麻烦你们了。只是打扫卫生、养养花，怎么能算是麻烦呢？阿离，姐姐知道你不喜欢麻烦别人，但是我们现在确实没地方去了，而且你这刚出院，身体虚弱，总不能陪我挤公司寝室吧？你姐姐说的没错，别墅空着也是空着，如果你实在过意不去，以后再还我一个人情就是了。那好吧，谢谢顾医生。裴总，您可算来了，这些都是退回来的文件。滚出去！裴总，我作为项目经理，我求您了，这些文件不能再拖了，必须马上处理。你先出去吧。裴总，你没事吧？明天帮我安排记者，我要公开向阿离道歉。云城所有的媒体方都在这儿了。是的，裴总。裴总，据内部人士透露，您的裴氏集团已经将近1个月没有正常进行了，请问情况属实吗？裴总，听说您的夫人于前不久去世，请问您能透露一下原因吗？第一，我的夫人根本没有去世，如果谁再敢谣传，我就让她消失在宇宙。第二，今天这场新闻发布会是为我的夫人唐离举办的，我要向她道歉。
姐。阿离，你快看我给你发的视频。今天这场新闻发布会是为我夫人唐丽举办的，我要向她道歉。唐丽，我知道以前是我对你有所忽视，为了补偿你，我收集整理了你的所有画作，决定在3天后，天宫花园为你举办一场盛大的画展。唐丽，我知道你一定会来的。裴云霄，为什么？我明明都已经忘记了，为什么还要我想起来？为什么就是不愿意放过我？怎么样？糖糖最近恢复的不错，过不了多久就能出院了。周叔叔，漂亮姐姐去哪儿了？怎么好久都没人来见我了？漂亮姐姐现在身体还很虚弱，经常来医院不好。我答应你，等你出院的那天，你的漂亮姐姐一定会来看你的。好了，不要打扰顾医生了，顾医生啊还要工作。妈妈陪你看动画片。好。今天这场新闻发布会是为我夫人唐丽举办的，我要向她道歉。我有急事，今天请天假。裴云霄，我不想再见到你，你别再来找我了。唐离，唐离，唐离，唐离。唐离，别怕，我是顾医生，这里面太闷了，我们出来，好吗？顾医生，我原本以为我已经忘记了过去那些痛苦，可是我没想到，一见到裴云霄，竟然会感到害怕。唐离，你这是应激反应，没事的。现在你所在的环境很安全，没有人会伤害你，不是还有我在吗？我不想再回到裴家了，那里太窒息，太压抑了。好，不回去。只要你不想，没有人能逼你做你不喜欢的事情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唐离，你最幸福的一刻是什么时候？我记得小时候跟全家人一起去游乐园，吃了冰淇淋，坐了旋转木马，拍了全家福，那是我最幸福的时候了。那明天我们就去游乐园。你先在这里等会儿，我马上就回来。我想要气球。每次来都要买气球，真是拿你没办法。这次最后一次，没有下一次了。妈妈每次都说下一次。冰淇淋含有较多的碳水化合物，属于生冷型食物，过量食用对身体不好。平时的时候最好不要吃。既然危害健康，顾医生还给我吃。心情不好的时候出来。
裴总，夫人娘家的其他地产已经被全部收回，那些欺负过夫人的亲戚也都被赶出了云城。只是，怎么了？这其中有一处夫人父母留下来的别墅，被顾家的二公子顾雨深偶然拍下，无论我们出多高的价格，他都不愿意转出。顾雨深，他怎么会掺和进来？没有人不喜欢钱，那就用裴氏集团的股份跟他换。是。我说老裴，你确定他真的会来吗？这些画儿是他的毕生心血，他就算不想见我，也会为了这些画而来。裴总，已经按照您的吩咐，把控好会场的每个入口。一旦夫人出现，我们的人一定会知道的。阿里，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听说了吗？顾家二少爷前段时间学医归来，好像还带回来一个震惊全医学界的项目，救活了不少人。只可惜人家已经有未婚妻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女人这么有福气。顾雨深，又是他。就算稳不进去，我也有办法把你的这些作品都拿回来。看见他确实会让我想起以前的事，可是我不想再继续逃避下去了，我想向前看。我陪你。只是我过意不去利用了你，这次还要麻烦你作为我未婚夫出场。我心甘情愿被你利用。天哪！顾少和他的未婚妻来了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女人才有资格做顾少的女伴？我去，老裴，老裴！这怎么可能？抱歉各位，我们来晚了。大家欢迎顾医生及他的未婚妻。顾医生，久仰大名啊！上次去您家里拜访顾老爷子，没见着您，我还觉得遗憾。如今一见，果真是谦谦公子啊！顾医生也对设计展览感兴趣。我未婚妻喜欢设计，我专门陪她过来看看。哎呀，顾医生的未婚妻真是大美人呐，跟您简直就是绝配。阿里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这位先生，你当着我的面对我的未婚妻搂搂抱抱，你觉得合适吗？你的未婚妻？裴总，我想你认错人了。这位唐丽小姐是顾雨生顾医生的未婚妻，这大家都知道啊。唐丽，对不起，你不在的这段日子里，他们都说你死了。幸好我没相信，你现在还好好的出现在我眼前了。我确实死过一次，但如果我知道我活过来又要看见你，我宁愿自己已经死了。阿里，我知道你现在还在生我的气，气我婚后对你不管不顾，气我无视你的感受，这些我都可以改，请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唐丽，你不知道，你消失不在的日子里，云霄屋来找你，把整个云城翻了个遍，找不到你就把自己灌醉。有时候守着你的墓碑一守就是一晚上啊！对，唐丽，
裴少他不是不爱你，他只是没有意识到自己爱你。他现在意识到了，你就给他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吧。阿离，你心里有气的话，你就尽管冲我撒。我只想让你原谅我。等等，谁能给我解释一下，现在到底是什么情况？这位唐黎小姐不是南城第一家族独生子顾雨生的未婚妻吗？怎么现在又跟裴云霄扯上关系了？唐黎和裴云霄也只是离婚关系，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？天啊，好羡慕唐黎小姐啊！一边是南城第一家族独生子顾以深，一边是北城第一家族独生子裴元霄，能比两大家族争抢，想必唐黎小姐一定才华过人。就是不知道唐黎小姐要在顾雨生和裴云霄之间选择谁呢？裴云霄，你的错认完了吗？阿离，你能原谅我了吗？原谅。既然今天各位都在场，那我就当着大家的面跟你把话说清楚。我唐黎拒绝裴云霄的道歉。拒绝裴云霄的道歉。手脏了吧？擦擦。阿离，裴云霄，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你只想专心工作，只把我当成你的合作伙伴，而不是妻子。没错，我当时只想着工作，觉得娶回家一个妻子，就想跟我妈交代了。可当你真正离开我的时候，我才发现工作是没有温度的，只有家才是温暖的。阿离，我现在有大把的时间可以陪你，你重新再回到我的身边来吧。裴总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现在跟我说这些没有任何意义，而且我有未婚夫，用不着你来陪我。离婚了还可以复婚，况且我们结婚5年，在这期间你都是围着我转，哪有时间去了解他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是，这5年来是我太愚蠢，把你当成我的全世界。但我现在已经清醒了，对你已经没有任何感情了，你也别再来烦我。雨生，我累了，我们走吧。一个人的感情怎么可能说没就没？你怎么可能对我没有感情呢？我现在确实对你无感，上吧。阿离，明明我才是你最离不开的人，你现在怎么可以随便找个陌生男人当未婚夫？是不是他用什么卑劣的手段威胁你了？裴云霄，你够了！我以前是离不开你，每天一睁眼，不是给你熬粥，就是关心你的身体情况。可你呢，一边乐在其中，一边对我冷漠至极。现在，你有什么资格来质问我？你一边乐在其中，一边对我冷漠至极，又不敢主动开口和我离婚。现在，你又有什么资格来质问我？裴云霄，你不觉得你很可笑吗？搭错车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买错了票还不舍得下车，最后只能越走越远。松手，裴云霄，松手！我们之间早就没有默契。那你就怎么觉得顾雨生是对的人？你跟他才认识7天，他的性格你了解吗？你清楚吗？南城顾家水深的很，万一你出个什么事，他把你弃之不顾，到时候你该怎么办？我以前清楚的了解你的一切，换来的又是什么呢？现在，就算我面前的是火坑，我也愿意跳。阿离，抱歉。刚才是我太极端了，我是见到你太激动了。这样吧，我们找个地方好好聊一聊。我希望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行吗？不行。阿离，算我求你了。
雨生，我们走吧，我不想再看见他。阿离，别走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！滚！我说不想看见你。老裴，快去追啊！你就这么看着唐丽和这个小白人走了？不用追，我见过阿离爱我的样子。他故意和顾雨生甜蜜，就是为了故意气我。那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只要我继续弥补阿离，挽回他的心，那我们就能重新开始了。抱歉啊，顾医生，刚才拿你当挡箭牌了。你如果真想报答我的话，不如也帮我一个棘手的忙。连顾医生都觉得棘手，我能帮到你吗？假扮我的女朋友，应付我妈的催婚。你放心，我妈不是一个难纠缠的人，不会影响你的生活。那好吧。哎，薇薇，今天是你哥带女朋友回来的大好日子，你怎么看上去有点不太高兴了？之前哥哥一直没有提过这个女孩子，今天又突然冒昧把别人带回家，这要是让人家女孩子知道了，怎么想我？爷爷，等一下呢，等那个女孩子到了之后啊，我们一定要好好对待人家，不能让我们未来嫂子受了委屈。薇薇说的有道理啊。管家，在，老爷。把我保险柜里的东西都拿出来，全部送给我的未来的孙媳妇儿。是。来了，女士他们来了。我哥那学术狂怎么找到这么漂亮的女朋友啊？爷爷，妈，这位是唐离，我喜欢的人。爷爷，阿姨好，我叫唐黎。嫂子你好，我叫顾微微，是顾雨生的堂妹。嫂子你好漂亮啊！微微你好。嫂子你别害怕，第一次来我们家人多，等你慢慢熟悉了就好了。好。好了好了，别站着了，外面风大，快进屋吧。对，走。顾生，她就是你相机里边那个女孩吧？唐黎。你猜？咦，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把人家追到的呀？大人的事，小孩少管。哎呀，顾医生，我知道你急，但是你先别着急。这事儿顾微微，我记得你的毕业论文，是不是还需要我啊？我们家怎么出了你这么没出息的人？阿离的爸妈都去世了，只有姐姐跟他相依为命。这姑娘我是打心里喜欢，也是真的心疼。雨生，你以后可要好好对阿离，不许辜负了她。妈，您放心吧。阿离，以后想吃什么跟妈妈说，妈妈给你做。大家对我都够好了，这些就不用了。你们俩。大家对我都太好了，太热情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感受过这种氛围了。你如果喜欢，他们也可以成为你的家人。爷爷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就先送他回去了。回去吧，丽丽，你可要常来啊。爷爷，
下次见。等一下，这个啊，你们拿回去晚上吃。李丽啊，你看你瘦的，以后想吃什么，跟妈妈说，妈妈肯定啊把你养得白白胖胖的。妈，这种事就交给我吧。好，好，好，那就我们雨生来，想吃什么菜跟妈妈说，记得给妈妈打电话啊。好。爷爷，妈，那我们走了。配，真般配。确实般配啊。先生，家里这么多佣人，你怎么亲自下厨？裴总，做饭这种事情还是我来吧。阿里有胃病，现在对食物特别挑剔，必须我亲自下手。先生，您从小锦衣玉食，养尊处优，什么时候下过厨啊？现在肯为夫人下厨，夫人知道了一定会伤心的。我只希望他能原谅我。可是先生，现在整个云城都知道，夫人是南城第一大家族独生子顾雨生的未婚妻。阿里以前跟我说过，他只爱我，他现在假扮成别人的未婚妻，也只是为了气我。知道了，先生。裴总，你手上还有伤呢。这点伤，不及阿里的万分之一。裴总这事不撞南墙不死心啊！人太多会烦吗？不会，很热闹，我很喜欢。哦，对了，那些礼物太贵重了，你还是带回去吧。那都是他们的心意，给你就收着就好。那怎么能行呢？别的不说，就爷爷送的那几样，很多都是奶奶留下来的，肯定是要留给未来孙媳妇的。反正我们不是真的男女朋友，就让也可以是真的。唐丽，要不要弄假成真？好处就是婚后你可以拥有我的全部财产，而且我不会三心二意，只要确定跟谁结婚，就只认定那一个人。抱歉，我不想结婚了，谢谢你送我回来。唐丽，外面风大，容易感冒，送你去。考虑一下，和我结婚。裴云霄，要和他聊聊吧。没什么可聊的，我们回去吧。我却让人把他赶走。没用的，顾医生。裴云霄虽然出身名门，但性格极端。我今天要是不见他，他会一直守在这儿。你要见他？和他说清楚。好。阿里，裴云霄，你有什么话就站在这儿说，别再过来。好，我知道你胃不好，所以做了点吃的，尝尝好吗？你亲自下的厨？对，第一次下厨，还不太熟练，做的菜品相可能不太好。如果你看着倒胃口的话，确实倒胃口。那我回去再做。不用了，我是看你倒胃口。不用了，我是看你倒胃口。裴云霄，其实你不用做这些，这样只会显得你更贱，懂吗？唐丽，老裴为了给你做饭，他这双手都烫伤了，你就给他一次机会吧。机会？那谁给过我机会？他裴云霄为我做了一顿饭，你就要我给他机会？那我给他做了5年的饭，当了5年的佣人，你怎么不让他把命赔给我？没话说了吧？因为我说的全部都是事实。
我对裴云霄的付出，你们任何人都没资格指责，包括裴云霄他自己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让你这么难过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不打电话过来骂我？告诉你，我怕我打电话过去，你只会让我自己看着办，还会嘲笑我的脆弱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其实你现在很不用放在心上，因为我已经不在乎了，你也没有必要把自己折腾成这样。我爱你，唐丽。很早的时候我就爱你，我没告诉你。当我知道我的结婚对象是你的时候，你不知道我心里有多么安心。你也不用对我说这些，我是爱过你，但我对你的爱已经被你消磨没了。我错了，是我愚昧之极，明明得到了你的爱，就把它弄丢了。阿离，我求求你，能不能再爱我一次？裴云霄啊，我不像你，可以收放自如，你可以很快的爱上一个人，也可以很快脱身，但我需要用很长的时间去遗忘。对我来说，你的爱就像绚烂的烟花，初见时是很漂亮，可绚烂过后呢，就消失了。烟花再绚烂，再耀眼，我也不会再看了。不会再有冷淡了，我保证。再喜欢我一次。裴云霄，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人，你去爱别人，但这个世上只有一个唐丽，我只要你。你非要强迫我吗？我不会强迫你，那以后我都听你的，好吗？好，那你走，以后别再出现在我面前，能做到吗？这是对我的惩罚。周哥，这么久不见，裴哥这是遭受了什么呀？居然把自己喝成这样！想找唐丽复合，结果被抛弃了呗。啊！唐丽来接我了。嘿，裴哥，你喝醉了。唐丽现在已经是顾雨生的未婚妻了，我还听说他们马上就要举办婚礼了。少说两句吧。云霄，要我看啊，你也不要气馁。你以前是个工作狂，唐丽为你做了那么多，你依旧是对她不闻不问。她现在不理你，要我说啊，这就是应该的。那你说，我现在应该怎么做才能挽回唐丽？哎，我有个办法。我记得你和唐丽结婚的时候，连一个正常的求婚和婚礼都没有办，不如你给她办一场盛大的求婚呢？哎，老裴，你这么着急干嘛去啊？这件事一直是阿离的遗憾，现在我终于有机会弥补它。这是裴云霄已经知道你的住处，那就不能回了。这是我家，平时只有我一个人，就委屈你先暂住在这儿。怎么会委屈呢？只是顾医生，你帮了我这么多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谢你了。其实我也有私心，我不想裴云霄一直纠缠着你，不仅对你身体不好，而且影响你的心情。我已经跟他说清楚了，他应该不会再出现在我面前。唐林，需要我帮你一把吗？帮你彻底摆脱裴云霄。
要怎么做？我听说你和裴云霄只是协议结婚，没有领结婚证，也就不用等到他签字才能离婚。所以你要不要跟我结婚？我们明天就去领证。顾医生，虽然我们是假结婚，但是真的不用先告诉你家里人吗？先不着急，你不知道他们的，他们很好说话。结婚证给我。结婚了。啊？什么？天啊，顾医生被盗号了吗？这还是我知道的那个顾雨生吗？怎么了？觉得我不会做这种事？我不仅会发朋友圈，还会打给朋友。相信现在全云城的人都已经知道，我们结婚了，包括裴云霄。小雨，小雨，你觉得这套婚纱，阿离她会喜欢吗？裴总精心挑选的，相信太太她一定很喜欢。对了，小雨，你觉得女孩子喜欢什么样的求婚现场？裴总，你是要重新跟太太求婚吗？太太性格安静，应该喜欢中式素雅一点的求婚现场吧？啊，你说的对。裴总，裴总，您买婚纱干什么？秦明，你来正好。我害怕阿离不喜欢这套婚纱，刚好啊，小雨说阿离喜欢新中式，你等下再去一趟婚纱店，再帮我订一套新中式婚服。裴总，您要跟唐离求婚？您已经跟唐离离婚了呀？离婚又如何？我们还能复婚。哎呦，裴总，您现在干什么都来不及了。您看，唐离和顾雨生领证的消息都已经登上热搜了。这些都是假的。顾雨生随便花点钱就能捏造，阿离可不是随随便便就会跟一个认识几天的人结婚，他还在生我的气而已。可是顾家可是力挺顾雨生啊，在官方上都已经发表声明，承认唐离是他们的儿媳妇了。这不可能，他不可能结婚的，他不可能结婚。喂，沈卓少爷，现在裴总刚知道唐离结婚的消息，现在已经冲出去了，你们赶紧去把他拦住呀！累不累？我叫了顾家的车来接，要不要先休息休息？之前生病的时候老是在病床上待着，现在走走路，就算累，我也觉得很幸福。那就再往前走一段。阿离，你们的结婚证是假的，对不对？你没有和他结婚，对吗？裴总，我太太脾气好，不代表你能一次次的欺负她。你给我闭嘴！我在跟阿离说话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你又算什么东西？你有什么资格骂我老公？阿离，你叫他什么？裴云霄，是我话说的不够清楚，还是结婚证写的不够清楚？阿离，他是你老公，那我是谁？你爱是谁是谁。裴总，是你自己没本事留住人，还怪到别人头上来。云霄，你放开我！顾医生、唐小姐，你们没事吧？我们没事，你们还是先把裴云霄弄走吧。好，放开我！阿离，我错了，你等我！松手啊！让我下车！你有完没完？人家都结婚了，你还找他干什么？他不可能结婚，他这就是还在跟我赌气。5年的婚姻，他怎么可能说放弃就放弃？够了，老裴，我是你兄弟，就连我都觉得你像一个没感情的机器，更何况是唐离呢？你扪心自问一下，唐离真的是一下子就放弃你啊？你也知道是5年的婚姻，那你这5年都做了什么？没结婚之前，你对他疑心重重，约法三章。结婚之后，你又对他弃之不理，害得他被别人嘲笑活守寡，甚至连你一个小小的项目都比他重。公司成功上市，所有的功臣奖励别墅一套。好。
喂，云霄，你现在在哪？我爸妈那边。唐丽，现在是工作的时间，别拿家里的鸡毛蒜皮小事来烦我。你是不是觉得不管你做什么，唐丽都会在你的身边啊？你想想，你配吗？裴总，我说句公道，这5年来，您但凡回应唐小姐一次，你们2个也不至于到现在的地步。但是你亲手弄丢她，你就别再打扰人家了，行吗？人是我亲手弄丢的，那我就重新找回来。我只要阿丽，她只能是我一个人的妻子。裴总，秦明，让她一个人静静吧，我们先走啊。喂，裴总，听说过2天市医院在南城有个座谈会，您不是一直想和医院合作器材，还帮您预约吗？预约。哎，这位不是裴云霄裴总的妻子唐黎吗？她怎么来这儿？冷不冷？我帮你交个毯子。下面有请顾医生为我们发言。等一会儿座谈会结束，我们回家。好。不是吧？唐黎不是裴云霄的妻子，怎么坐在顾雨生的旁边啊？你是南城人，不了解情况。这唐黎呀，已经和裴云霄离婚了，他现在啊是顾雨生的妻子。去，一边是北方第一家族的独生子，一边是南方第一家族的独生子。唐黎的命真好，能同时拥有过2个男人。什么？这唐黎嫁给裴云霄的时候，裴云霄对她是不闻不问，她在裴家的地位那还不如一个仆人呢。那不是守活寡吗？可不是吗？抱歉，我还有事，演讲到此结束。阿离，就别躲着我了，我不会对你做什么，只是想见见你。你看见了，可以走。你以前可不会跟我这么说话。你以前也没有这么厚脸皮过。人都是会变的，就像以前我不会追着你跑，也不懂你的好，更不会想你小不抽烟。云晓，你别过来。看到你跟别的男人亲密，我连发疯都不敢，因为我害怕吓到你，怕你一把把我推得更远。裴教授，你别过！手疼的。云晓，再纠缠我的心吗？不行。云晓，也别逼我。明明是你先逼我的，5年的婚姻，你说放弃就放弃，连个认错的机会都不给我，你休想把我一把推开。我裴云霄不是轻易放弃的，你是知道的。阿离，我求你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发誓，我会好好爱你的，阿离。裴云霄，如果你再对唐丽动手动脚，就不是打你一拳这么简单了。云霄，你能不能滚？阿离，你走。他叫你滚，你没听到吗？我靠，老裴，是不是那个姓顾的医生对你动手了？走，帮你揍回来。不用去，我怕会吓到阿离。原来爱情真的会改变一个人。你以前可是睚眦必报的人啊，现在居然为了唐黎甘愿被揍，还担心唐黎被吓到。突然有点理解为什么你那么喜欢看总裁追妻舞大场，曾经的上位者为爱低头，卑微到骨子里，简直不要太爽了。你再不去给我打开阿离的去向，我会让你更爽。哎，好，我现在就去。想不起没这个词。顾医生，我已经没事了，你不用担心。时间也不早了，我先上去休息了，晚安。
少爷，唐小姐好像在自己的房间里喝闷酒了。唐丽，为什么喝酒？你身体刚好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讨厌现在的自己。为什么？裴玉霄这段时间一直纠缠不清，我本来以为自己去鬼门关走这一遭可以看淡一切，却没想到在见到他的那一刻，我曾经受到过的伤又全部都浮现在我的脑海里。我还是很害怕顾医生，我是不是很不争气？可是裴玉霄这个人向来睚眦必报，他现在知道你是我的姘头，我怕他会欺负你。对不起，想再做正人君子。醒了？怎么？昨晚你把我睡了，想赖账？我没有，你先放开我。不逗你了，我去做饭。你收拾好了就下来。真服了，你怎么就把顾雨生给睡了呢？我衣服呢？心就急。爷爷，妈，微微，你们怎么了？你还说呢？和我们商量都不商量，就这么潦草的把婚结了？你瞧瞧这小破屋子，怎么跟顾家的公馆比呀？就是，哥，你刚跟嫂子结婚，你就让嫂子跟着你一起受苦。你们这一代年轻人玩的还挺花呀！阿姨，您听我解释。不用解释，我给你500万。妈，我给你500万，不准离开我儿子。啊！我儿子呀，好不容易铁树开花，我要怎么做才能留住你呀？妈，你的心意我替他领了。你们今天突然过来，吓到他了，那我就先带他上楼了。妈，看把我哥吓的。唐小姐，是你先占了我的便宜，现在我又在我妈面前救了你，你打算怎么还？我会补偿你的。那你打算怎么补偿？我给顾医生买套新衣服，再请你吃顿饭，怎么样？唐丽，你觉得我差那点钱吗？而且你也看到了，我家里催婚催得厉害，这要是让我的那些相亲对象知道，可怎么办？那顾医生想怎么办？结婚。我们不是已经领证了吗？我说的不是闪婚，而是对着全世界，我向你求婚，我向你宣誓，我给你戴上婚戒，一个独属于你的婚礼。和我这种离异的结婚，顾医生会不会很吃亏啊？我们顾家不讲究这些，只看缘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
这段时间你一直跟着唐丽走，就差把心掏给她了。可是唐丽还是躲在顾医师的老宅里不愿意出来。老裴，要不然你就放弃她吧。任何人都别想劝我放弃阿离。先接个电话。喂，谁呀？什么？说唐丽今天出了顾医师的老宅？是唐丽的消息。对，我的人打探到，今天唐丽和她的姐姐唐婉去咖啡店喝下午茶了。还有谁？哎，老裴，你又去找唐丽啊？妹妹，你想清楚了，确定要和顾雨生结婚？姐，顾雨生他很温柔，也很绅士。我生病以来，他一直照顾我，帮了我很多。而且他现在被家里人催婚催得厉害，我也只是帮他应付家里人罢了。顾雨生我查过了，他为人细心顾家，你和他结婚后，他肯定不会让你受到伤害的，姐姐也就放心了。姐，我和他只是假结婚，没有想过和他会有什么未来。阿离，你说真的？玫瑰花。太太，您今天生日，先生一定会回来的。外面风大，您身子弱，先回去等吧。不用，云霄答应过我的，会回来陪我过生日。太太，太太，裴总要在公司加班，他让我特地给您订了您喜欢的玫瑰花。太太，生日快乐！玫瑰花明艳妩媚，是苏小月最喜欢的花，而我最喜欢的是海棠。裴云霄，我以前非常渴望看到你捧着花等我的样子，可现在的你，只让我觉得恶心。恶心，懂吗？阿离，你现在追出去没有任何意义。你什么意思？服务员，给这位先生来杯咖啡。坐吧，我们聊聊。聊什么？裴云霄，我承认你以前确实挺混蛋的，把阿离伤得那么彻底。现在你又在这里可怜兮兮的求他原谅。说实话，你真不是个人。抱歉，我没时间听你教训我。我能帮你挽回阿离。你说真的？我说了，虽然你不是个人，但是你这段时间为了挽回阿离所做的一切，我有所闻。我最了解我妹妹，你现在做的这些还不够。那我要怎么做才能挽回阿离？过几天是阿离的生日，我建议你在这一天向他求婚，给他一场盛大的婚礼，弥补他所缺失的遗憾。女人嘛，最容易一往情深了。只要你做得足够好，他一定会原谅你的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裴云霄，我不是在跟你谈生意，而且你现在没得选，听不听我的建议，完全取决于你想不想挽回阿离。裴云霄，我要让你亲手给阿离做嫁衣，让你亲眼看着阿离嫁给别人，让你尝尽失去一切的滋味。金玲，还有半个月就是阿离的生日，你先去医院那天的水叶山庄，不要在那里向阿离求婚。还有婚服，不要婚纱了，要新中式礼服，婚礼要中式。是。啊，还有阿离现在只剩下唐婉这一个姐姐，她的嫁妆我也要备着。
国家有十里红妆，哪里有你？记下，现在就去准备。可是裴总，您这么激动，唐小姐真的原谅您了，要答应您的求婚？你在质疑我？不敢。老裴，我说句公道话，唐离她那个姐姐心思缜密，阴险的很，你别上了她的当。这种事情你还是先问一下唐离吧。是啊，裴总，您虽然在工作上无人能及，但是这感情上您实在是太莽撞，小心给别人做了嫁衣。啰嗦。沈少爷，那我现在还去不去办裴总交代的事儿？当然啊，老裴现在还不死心，他这么做，唐离要是原谅他还好，要是不原谅他，估计老裴会疯掉吧。今天下午要陪妹妹去试婚纱，期待妹妹穿上婚纱的样子。唐婉小姐，裴云霄来了，李欣在店门口。你确定他在那儿？能看到我妹妹穿婚纱的样子？不确定。姐姐，我穿好了。裴云霄，唐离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可能是认错人了吧。哎呦，我妹妹真的太好看了，顾医生你真赚了。我也这么觉得。唐婉小姐，姐姐，发生什么事了吗？没事儿，你和顾医生继续试婚纱，我出去看看。先生，真的不能进去，我们里面有客人。先生，我跟你说了，先生，里边是婚纱，是我老婆，我怎么就不能进了？你松手！真的，裴云霄，阿离听说了你要向他求婚，所以阿离是为了我才要试婚纱的，他是不是已经原谅我了？你觉得呢？那阿离是不是在等着我向他求婚，然后我们就可以重新开始了？所以你现在还不能出现在阿离面前。如果你明白的话，现在就该离开，在阿离生日之前都不要出现在他眼前。对，阿离还在生我的气，我得听话，这样他才能原谅我。阿离，等你生日那天，我就来娶你。整体的这个感觉，我希望，然后我们的这个华服，好，到时候这边上面的这个花，我希望在就是整体。好的，没问题了。到时候这个地毯是。顾家聘礼如下：黄金200斤，白银1万两，豪车60辆，绸缎1000匹，玉器20件，玉如意4名。顾少爷，聘礼已经备妥，只等婚礼定。他等你去。沈舟，你告诉唐离没有？让他到水月山庄来见我，他到底会不会来？会不会接受我的求婚？我说老裴，你都问我800遍了。这次唐离原谅你，你俩重归于好，你可要好好对人家。我会的。我去，这水月山庄不错，婚礼现场布置的有点东西啊。我记得当时来定山庄的时候说的是求婚，不是结婚啊。布置的不错。金明，你去找一下策划师是谁，给他加个红包。几位先生，这婚礼的策划就是我们山庄的老板。你们老板审美不错啊。今天我求婚，等我结婚的时候，还想请你们老板帮我策划一下。恐怕不行，我们老板一生只策划1场婚礼。哟，这么大谱，你们老板哪位啊？顾雨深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说我们水月山庄的老板是顾雨深啊。
这水月山庄是清朝时期遗留下来的宅院，传闻它的主人很神秘，从不接见任何人。没想到居然是顾雨生。对，一定是顾雨生，知道我要向阿离求婚，故意跟我做对，想跟我抢阿离。顾雨生在哪儿？把他叫出来，不然的话，裴总找我有事。顾雨生，我倒是小瞧你了。我本以为你们顾家只会喝喝茶写写字，没想到把手都伸到水月山庄来了。裴总说笑了，水月山庄本来就是我名下的，反而是裴总怎么想预定水月山庄来求婚？关你什么事啊？当然跟我有关。今天是我的婚礼，水月山庄一律不对外开放。如果裴总想留下来喝杯喜酒，我很乐意。什么婚礼？你和谁的？说！你和谁的婚礼？新娘是谁？说！新娘是我。新娘是我。顾雨生的新娘是我。阿离，你在骗我对不对？顾雨生的新娘是我，是我唐离，听懂了吗？阿离，你是不是在跟我开玩笑？这个玩笑一点都不好笑，我求你别再吓我了，行不行？裴云霄，我不知道你从谁那里听说我原谅你了，现在我再重申一次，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，更不可能答应你的求婚，和你重新在一起。你还记得你上次拿着玫瑰花来找我吗？我可能没有告诉过你，我喜欢的从来都不是玫瑰花，而是海棠花。你口口声声说你爱我，可你从来没有真正的了解过我，你只是不甘心看着曾经深爱自己的女人远离你。像你这样的人，根本不配去爱别人，因为你永远只爱你自己。阿离，那你教我学会爱人，行吗？已经晚。吉时已到，有请2位新人。林云霄，现在你知道热情被浇灭的滋味了，懂吗？你舍这么大的去给我，就是为了让我尝尝疼痛的滋味儿。不然呢？你此刻的疼，不过是阿离的1/1000。她嫁给你这5年，每一次热情满满的面谈，可你一句话就能让她坠入冰窟。你说够了没有？请新郎为新娘戴上戒指。裴云霄，你看到顾雨生给阿离戴的那枚戒指，名为冠冕，价值几10个亿。而你当年娶阿离的时候，连个限量的婚戒都没有给他买的。顾雨生对阿离的真心，你一辈子都学不来，所以你就放手吧，别再缠着阿离了，真心的祝福他。祝福。今天台上的新娘是我的妻子，她今天要嫁给别人了。老裴，裴总，裴总，那您给夫人准备的10里红妆送？当然要送，这本来就是我要送给她的嫁妆。亲自为心爱的人准备10里红妆，亲手替心爱的人嫁给别人，这个太惨了。就少说2句吧。我唐离愿意嫁给顾雨生，成为他的妻子，与他一生一世。老裴，裴总，爷爷，请喝茶。
好，好，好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妈，请喝茶。好，快起来吧。这个呀，是顾家祖传的玉镯，妈现在给你。阿丽，来，妈给你戴上。不，哎呀，真好看，阿丽很白，很衬她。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这个是我们顾家的媳妇才能戴的。你现在身为顾家的儿媳妇，如果你不戴，他们会怀疑我们的。那好吧，谢谢妈。这就对了。来，阿离，过来，妈跟你说几句话。过来。哥，原来嫂子就是你暗恋多年的大学同学啊！行啊你，真是守得云开见月明啊！嘘，你嫂子还不知道我暗恋她的事情。我想等她真正接纳我，再告诉她。你嘴巴可得给我严实点。你们年轻人不是玩的挺花的吗？怎么到你这儿还挺纯爱的？妈，不早了，我先带阿丽上去休息了。妈，小妹，我们先去休息了。好，好好休息吧。这孩子这样玉怎么这么强呢？连说句话都不让。妈跟你说什么了？妈说，虽然我在之前那个家过得并不好，但她以后会全心对我好的。我家人很唠叨，你会不会嫌烦？不会，我很喜欢。那我呢？什么？唐丽，你现在可没有喝醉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今天是我们的洞房花烛夜，我可以。阿离，你睡了吗？妈给你做了点参汤，你今天累了一天了，补补身体吧。你休息吧，我去趟书房。你去书房干嘛？挑婚房，我不想再被打扰。这个是老爷子送的中式别院，这一套呢是夫人送的江景别墅，还有这一套。不是说都是送的一些不值钱的小房子吗？怎么全都是价值不菲的别墅啊？他们每个人都有喜欢的，争执不下，就只好都买回来看看。那要怎么选啊？全听你的。少爷少夫人感情真好。爷爷送的这套呢，是他亲手设计的，也是他和奶奶的婚房。只是自从奶奶生病离开之后，这栋别墅就被爷爷独自珍藏起来。看来爷爷是真的很喜欢你，才会将这栋别墅送给我们。夫人，我这是沾了你的光。房子我很喜欢，可是这里面留存了爷爷和奶奶的记忆，我不想破坏掉。那再看看妈送的这套，属于西方装饰风格，我想你一定不喜欢。抱歉啊，我可能是在唐家住习惯了吧。哪有人跟老公说抱歉的？有一套房子，你一定很喜欢。这么确定啊？走，
我现在就带你过去看看。搞什么啊？这么神秘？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。这不是唐家老宅吗？你带我来这儿干什么？从现在开始，唐家正式回归到你名下，我也正式搬过来，陪你一起住在这里。可是你是顾家的独生子，南城的大人物，而我们唐家早就破败了，你把这儿当婚房会被人笑话的。如果他害怕被笑话，那他当年就不会重金拍下这套房子了。姐姐，你的意思是这套房子？没错，唐家老宅能够完整的保存到现在，全靠顾雨生在暗中保护着。唐丽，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如果你想报答我，那接下来就好好扮演我的妻子，让唐丽是我妻子的这场美梦晚点醒来。收拾一天的东西了，饿了吧？尝尝我做的饭。没想到你还会做饭呢。尝尝，看看符不符合你的口味。好。好吃。你居然在里面给我藏了一颗鸡蛋。家里的食材要下午才会送过来，暂时只有鸡蛋。你先吃着，等以后我再给你补回来。顾雨生。啊，我做饭有这么难吃吗？不是你做饭难吃，这是我现在在我家里想起小时候，我妈也总是在我面条里藏一颗鸡蛋，硬要给我补身体。好了好了，不哭。其实这就是你妈妈教我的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先吃饭，吃完你陪我去医院一趟。顾医生，我身体已经好了，就不用去医院检查了吧？是去医院给我的同事们发喜糖啊，顾太太。顾医生，顾医生，新婚快乐！祝早生贵子，顾医生，顾医生早生贵子哦！天哪，我也太羡慕顾医生的妻子了，不仅长得帅，还是温柔绅士，以后有这样的人当老公，不知道得幸福死啊！就是啊。云霄，唐林现在过得可比所有人都幸福。你想说什么？我听说你因为唐离吐血生病，现在又不好好配合护士治疗，你傻不傻呀？现在唐离就在外面，顶着顾太太的名号，马上过来给你发喜糖呢。你看看你，给我滚！你让我滚，我滚了就没有人再管你了。裴先生，我们医院的顾医生刚刚过来发喜糖，我也给你一颗沾沾喜气吧。裴先生，你怎么了？帮我把这出院。裴总，裴总，您已经2个月没有进公司了，公司都已经乱成一锅粥了。裴总，您开门吧。徐明，老裴还是不愿意出门吗？是啊，裴总已经自我颓废很久了，每天什么都不管，就知道借酒浇愁。您赶紧进去劝劝。老裴，开门啊！裴云霄，开门！
你再不开门，我就砸门了。你想想，这间卧室可是你曾经和唐离的卧室，砸坏了你心疼不心疼？有话快说，有屁快放。裴云霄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现在越堕落，唐离越不可能回到你的身边来？是啊，裴总，你要振作起来。你虽然失去了太太，但是你还有公司，还有家人呢。说完了吗？说完了就滚。裴云霄，你到底是不是男人啊？唐离被别人抢走，你现在就一蹶不振，你是不是觉得天都塌了啊？是，我觉得我现在这么活着挺好的。行，本来我今天来是想告诉你，唐离和顾雨生只是协议结婚，现在看到你这副鬼样子，也没有必要和你多说什么了。你说真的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我还有必要骗你吗？哎，等等，收拾收拾，明天再去找唐离。你这个样子想吓死他吗？啊？对对对，我可不能再吓到阿离了。阿离，能不能帮我去书房拿一下红色的文件？好，你稍等。全世界都知道我喜欢他，只有他不知道。我的照片，顾雨生怎么会有我的照片？高中时期的唐离，大学时期的唐离，工作的唐离，嫁给裴云霄的唐离，还有不喜欢我的唐离。阿离，怎么让你拿个文件就哭了？你10年前就喜欢我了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怪不得你会为我拍下唐家的老宅，怪不得你会在面条里藏鸡蛋。原来你就是小时候经常住在我家里的小鱼哥哥。不哭了，都是我不好，我跟你认错好不好？别打断我说话，应该是我认错，我们不假结婚了好不好？就算我没有发现这本相册，我也要告诉你，我已经喜欢上你了。顾太太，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